很小的时候会很想要当模特，但是因为身高可能达不到1.77米这样，所以就只能是个梦想，但是没想到就成真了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迪丽热巴。今天正好是早上飞的，然后飞过来就觉得好像很近。今天天气挺好，我刚才看到那个粉色的云了。明天的日程就是要与设计师见面，应该是要走台。这次行程里面最期待的当然是走秀了。他明天彩排吧，但我还是会很紧张，我不会摔倒的。设计师在上面，他带你上去。我就觉得，哇，好像梦想成真了，对，好多东西已经定好了那种感觉。哎呀，好像坐超模啊，好神奇啊！我要长高一点就好了。我觉得这么奢华应该是每个女生的梦想，不要钱。待会儿你就跟设计师说你喜欢什么，你就然后拿个袋子。就很激动，觉得很意外。小的时候很想要一个商店，就是里面的所有零食都归我。后来再渐渐大一点，就想有一个服装店，里面的东西都归我。然后那天进去就觉得这里就是我开的那家服装店，然后里面的东西都佩戴了一下。就是感觉王室才戴的那个 D， 找到了适合我的耳钉，我的名字的前面也在这里。会不会弄乱人家的东西啊？好了，我打算一会儿跟他们说就这么走吧。耳环啊，耳坠啊，项链啊，就还有好多衣服，反正就眼花缭乱吧，都很美。很棒哎，巨大，这对脖子很长的人戴上才发现脖子短，不自觉的脚也会抬高，垫起了脚尖，显得脚那个脖子很长。这肯定是所有女生梦寐以求的一种风格，没有一个是拒绝的。哎，还好哎，不重哎。是要把这个缝在裙子上是不是？哇，这个怎么穿的嘞？我以为是一件衣服，吓我一跳。这个包真的很有意思。哎，我手太粗了。很多女生都会喜欢一些带钻的一些。太多包了吧？忽然暴走啊！全是衣服的地方简直就是女人的乐园。既要有潮流感，又要时尚感，然后又有活力，又年轻。Mr. Dolce and Mr. Gabbana, big that for you. If you like it, and you can try it on. OK. 你先可以试一下。在哪里穿呀？设计师有给出自己的建议，然后我们双方一起挑出了最适合自己的一件衣服。穿上的第一感就是衣服有稍微有点点大。他叠好了卡子，然后给我看的时候，就觉得是个非常修身，就会显得整个人很高，就看起来就身材非常好。啊，我觉得我很矮，嗯，好不开心。有钱了我。那件衣服可能说是那个修饰效果会非常的好，能够把身材的一些优点表现出来。谁会嫌把钱在身上重要？多选方面的风格就是会非常热情，然后时尚前卫，又不会失去一些小女生的一些活力，特别自由奔放的感觉，这是每个女生梦寐以求的一种搭配风格。他弄完这个，我走一下。记得你的口号。啊，我别，我不会摔倒的。然后说着说着。哎呀，那我会直接在地上摆一个姿势就站着，后面的人也下不来，我也走不了。走一下试试。
重新来一遍。钱都还回来。No, I'm sorry. 不愿意还。666。拜拜。就是像一个花园露天餐厅。一样的感觉。我在彩排的时候就已经有点胆怯了。你现在什么身体状态呢？今天要心情。因为我看都是大长腿，然后个儿都特别高，就觉得哎，完了，我又不会走秀，人家又是真的是超模。以前有走过，但是不是时尚秀。我觉得准备就是一颗。假装自己是个超模的心，把这颗心带过来了。以前小的时候会很想要当模特，但是因为身高可能达不到1.77米这样子，所以就只能是个梦想了。但没想到就成真了。自己可能接触到了像走秀这样的，就觉得是另外打开了一个新世界吧。这次有跟专业的模特们一起走，就觉得学习到了很多。会紧张吗？真正的在去走秀那个时刻，就大脑一片空白，只能看到眼前的路，真的已经听不到任何声音了，我两边都是盲区。和金大川一起走的时候，我那个衣服本来两个都是在肩上的，就还没有到那个中间那一段的时候，它已经滑下来了。我看过走秀，就是也有就是肩带或者吊带衣服滑下来，他们都不会去把它这样抓着怎么样，所以我就觉得我不应该去破坏到整体大家走的那个节奏感。顾虑都还好，就是可能太多太想的太多了，但其实走的时候觉得还好吧，也没有摔倒啊，也没有出洋相。意大利拍戏，但是没有来过米兰，我就看到了窗外的一些风景，觉得就很想出去走一走。哦，太难了！哇，好可爱啊！你看，啥呀？我在背后，我给你打包好了。因为这次来的时候也穿的是和这个班的一套。我觉得呢，都是那个班呢是一个非常具有创新的一个品牌，然后非常的潮流前卫，但是呢它在这个同时不会说是很死的那种，不是在一个规则里面，它是非常的有活力。哇，这是瘦的马上走哇这个真的好重啊，应该很贵吧？啊，好适合吗？哇，这个我觉得我应该吃不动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背后的设计。那么这套衣服呢，是我们当季的最新款。赶快买几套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上身效果。
享受的就是看秀了，因为当时就可以坐在下面，然后看到一个特别棒的一个视觉盛宴。说到这个，我希望大家能够来看秀，那真的实在真的是肤白貌美大长腿。本来都想要拍几张照片，我都没来得及拿手机，然后我就一直全程着看看脸、看身材、看腿，然后一直都是这样，全程都好着急啊。走秀的时候是个女的，看秀的时候是个直男。第二就是看到非常棒的服装的效果，每一件衣服都能够让你惊喜，就因为它有一些层次感的出场。就比如说第一场是大家就Dolce & Gabbana的一个经典的黑色的系列，然后全是黑色系列一起走来，真的很惊艳，让每个女生都去有一种梦想的感觉。你可以坚持做自己，你也可以走在时尚前卫的路上，然后你又可以很自由很奔放，又会体现你自己的个性。我觉得就所有的一系列的美好的东西全都在 Dolce & Gabbana。就在走面前走过，全是大长腿，好棒，说的嗓子都哑了。现在我们出发去机场。